那你可以帮我看一下，就是你的展示肌肉的方式。那我就做2个展示动作，一个是正面的背阔肌，我们会这样，然后把我们的肩胛骨往外推，然后背肌就会像忍者龟一样出来，然后再把肩膀往回收回去，会让我们的肩看起来宽一点。不要把东西提起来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你把这个世界都提起来。没有发的，然后最后再吐气，把我们的腹肌收好，背面双手二头肌。哇，大家看这个。这时候如果你的背躺一点的话，它的背部的线条会更明显。我感觉他们都被你的肌肉撞到了。想要胸肌做大就可以做。